啊，这古谱上面竟然有封印，以我现在的修为竟然无法打开。算了，先收起来吧。萧师兄被困，不知道何时出来。肥羊师兄的面板未显异样，应该不会有问题。还是赶紧回陈家堡看看了。注意警戒，这次行动十分重要，非我赤鬼宗的人全都杀了。是。没想到赤鬼宗已经攻占了陈家堡外围，段师兄还在里面，不知道情况如何。强闯肯定不行，得想办法混进去。哟，两位兄弟辛苦了。萧平天那里出了点意外，我得进去汇报。站住，你谁呀？怎么从未见过？把你的货玉拿出来看看。货玉啊，稍等哈，我找找。货玉是个啥？该不会是没有吧？完犊子，还真没有。哎，看来只能硬闯了。快看天上，来了好多人呢、好像是流云宗的人来救援了。有敌袭！众弟子听令，陈家堡有难，怎么派我们前来救援？我等合力将防护罩打破。趁着场面混乱，赶紧溜进去。不过来的怎么都是些亲传弟子和内门弟子？肥羊师兄被针对，陈家堡此刻遇袭，宗门也没派遣长老来解难。赤鬼宗这是对陈家堡势在必得呀！就我一个人，势单力薄，现在也很难做到里应外合。希望段恒师兄没事，得尽快找到他，一起想个对策。你们这群混蛋，流云宗的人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废话真多，去死吧。陈家堡这些修士还真是顽抗，宁愿死也不愿投降。不过现在只要突破城主府这最后一道防线，东西就到手了。对了，五阳山那边找得怎么样？在流云宗长老们死守五阳山之前，我多次前进去查找都没有找到，估计和我猜测的差不多。赤鬼宗这两人说话神神秘秘的，好像在寻找什么东西。无论如何，必须拿到那两样东西，知道了吗？是。还有，趁流云宗那些老家伙没到之前，你尽早离去，别被人发现暴露了身份。是。是谁在那里？糟了，被发现了，跑不掉了，这下完蛋了。喂，你在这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外围流云宗的人正在破阵，我往前线去禀报。原来遮住脸就看不见面板了呀。不知道这人啥实力，我能不能从他手中逃脱？知道，这是家主府内的地图，是让他们按照标记的地方行动，动作快点。是，太好了，居然没有被他发现。地图上的攻击点很分散，东一块西一块的，与其说是在攻陷，倒更像是在找东西。还愣着，赶紧去啊。是，我这就去。歪门邪道，今日我等誓死守护城主府，爹不会让你们闯入。是吗？就凭你们几个蝼蚁也能拦住我？不自量力，去死吧！你怎么回事？居然砍自己人！喂，你是不是疯了？看清楚了，谁跟你们是自己人？